哥以前卖这早都没有上榜了，早都上不了榜了。拍个榴莲，拍吧。小黄车都开好价了，付个筷子来，看上哪个直接拍就可以。这个都没这个。好的。我跟你讲，吃鸡身上一只鸡只有2块这个，对吧？一只鸡只有2块这个。这是哪个位置？鸡腿上的。哦，这边连接着小腿，这边连接着犄角。这个吗？哦，这儿。一只鸡就2只。都是鸡腿肉，大腿。对，一看就是大腿，那个我认识。这个也是大腿吧？这就是连接着小腿那里，然后这里连接着犄角盘，知道了不？都是腿肉。这个明显。我儿子吃鸡管这块肉叫好肉，这是一块好肉。这土豆都没腐烂，怎么腐的？我的个娘嘞！土豆是生的，炸都炸不动。啊，这个，好吧。它是配色的，家的好吃。光肉，对，这个是光肉。这是我们婺州比较有名的一道菜，叫地锅鸡啊，用的都是鸡腿肉。南北地锅鸡登场，盘子拿盘子干什么？拿个盆儿，傻不拉登的。好香啊！拿个小铝盆就完了，这个盆太丑了。就旁边那个铝盆不就完了吗？那个倒出来了。啊，对，来，那里边是啥？饼，来，就这个就完了。哟，这是1份，多重嘞？3斤。3斤。你看。都是纯这个鸡腿肉，都是腿哈，都是腿。下次给它撕出来，然后用开水给它化一下子，知道不？这是看不到肉啊。然后这是你们收到货的，都是熟的哈。买回去就是自己加一点配菜就可以了，加热就行了。自己稍微加一点配菜，加热一下就可以了。然后它是纯腿肉哈。纯腿肉是这边的一个，就是当地的一个特色小吃，也很好吃。是我们自己放的，对，腿是里边的。对，啊，来，再没有了吗？没有了，没有样品，这么长，好吧？这样的，这个外面这个字儿哈，这个叫皖北地锅鸡，咱保存冷藏就可以了哈。吃不完就暂时不吃，就放冷冻。冷冻啊，暂时不吃就放冷冻，冷藏的话能放1个星期，冷藏也能放1个星期。如果你暂时不吃，放到过年吃就。